赶紧进去吧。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干嘛嘛？我们在吃饭啊！你别笑。你住的到底上不走啊？是吧？眼瞎，你怎么可能飞到我身上？你这小鸡婊子，讲话咋那么难听，这么狂呢？我就狂了，怎么的？要不是看在你小鸡婊子，又把一巴掌呼死你。呀，你玩这出，那你可小心点。小心什么？小心我嫁给你，小心我开你的车，住你的房，再欺负你爹和你娘，再生10个8个的，没一个是你的呀！你可知道啊，小土豆。啊，美女不好意思，这边请，这边请。店家那可不像好人呐。你可小心点。有人。有人。你别笑。我最后转一个。有人。亲爱的，嫁给我吧。哎呦我的妈！大哥，懵了吧？有人。今天就挂一起，今天就挂一起。哎呦我的妈！你把我别给我掉地上了！说谁眼瞎了？谁眼瞎？你姐姐不能吃吗？菜菜就不能吃吗？拿拿上！哎呦我的妈！咋这么狂呢？我就狂了怎么的？有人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你别笑。好。你别笑。我最后转一个。有人。把这个钱包给我放下。哎呦我的妈！你别笑。哎呦我的妈！别笑。你哪个谁报的警啊？我。你为什么报警呢？他打我。他为什么打你呢？我是开纹饰店的，他让我店里纹身，我问他有什么喜欢的款式吗？他说喜欢日式的。我问他有没有喜欢的图片，他说没有，让我自由发挥。结果我纹好了，他没有给我钱，还赶我。
你为什么打他呢？哎呦我的妈！有人。你别笑。有人。你别笑。我作业专业的语言。大哥，懵了吧？你干嘛？你啥意思呀？就给我1块钱啊？你真当我是要饭的呀？拿回去1块钱都不要的。你看，我这里最少50块起步。哦，我懂了。等一下，你就回答我个问题，满意的话，这些都给你。行。我们作为年轻的父母，该怎样教育自己的小孩呢？妹子，最近一位妈妈火了，她的叮嘱太有水平了。第一句，生来普通，妈妈也是个普通人。虽然我爱你，但是我无法直接给你成功，所以你的幸福大部分都是靠你自己去争取的。第二句，人生没有一帆风顺，不想吃一辈子的苦，就要吃一阵子的苦，吃不了苦的人永远都不会成功。第三句，凡事要学会靠自己，无论发生什么事，别人只能帮你一时，却帮不了你一世。你要记住，靠山山会倒，靠人人会跑，人生在世，自己最可靠。第四句，父母不亏你，我们负责提供吃穿，你负责好好做人，不要愚昧的索取，要学会自强自立，要学会识别好坏。第五句，你现在苦点累点，多做点事儿，多学点东西。你现在不吃苦，将来会吃苦；你现在过得舒服，将来就会不舒服。第六句，做一个善良的人，无论别人怎么对待你，做人做到问心无愧就好。妹子，我下班了啊，有缘再见，留给你做个纪念。医生，这水是我的吧？啊，是的。这手是我的吧？哎呦我的妈！有人。你想咋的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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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呦我的妈！给你去洗了吧？啊，热。哎，哥们儿，你看会有人吗？哎呦我的妈！没有啊，人家不信，你看嘛，对不对？哥哥。你别笑。我作业专业的语言。你上车呀！我帮你用啊你！慢！哎呦，找你慢一点嘛！你刹车不按刹车吗？3个萝卜干什么嘛？有人。谁呀？知道？你别笑。喂。
你现在说话方便不？现在呀？方便。啊，那行，那个我这边着急用2万块钱呢，我给你个卡号，你赶紧给我转过来，着急啊。哦。什么玩意儿啊？西瓜真甜。不是，我说2万块钱。喂，我说喂，咋卡了？啊？我这没卡呀。喂，好了。哎呦我的妈！有人。有人。先生你好，你进驻干嘛？买单啊！他没结过婚啊，知道你不是老婆管钱，知道吗？瞎说！上次你办那个年都是你买的单。哎呦我的妈！走开一点，你为什么这样子？一出门你就生气。你别笑。我作为专业的演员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我好真的，我来做点朋友吧。就你长这样，你配上我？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小姐，怎么了？你啥意思啊？就给我1块钱啊？你真当我是要饭的呀？1块钱给你，1块钱都不要的。你看，这里最少50块起步。哦，我懂了。哎，等一下，你先回答我一个问题，让我满意，这些钱都给你。行。我们年轻人该做些什么才能让自己强大起来？妹子，乞丐不好意思要饭，饿死了；商家不好意思要账，结果倒闭了；不好意思向喜欢的人表白，结果他跟别人走了。所以不要让尴尬成为你生活中的绊脚石，所有让你感到尴尬的事情都应该立即做。进步最快的方法就是做自己最害怕的事，越害怕出丑就越要出丑，有意识的出丑，出着出着就没有什么了。出丑越多，成长越快。人不出丑一直是狗，人一出丑精神抖擞。一个人能量不足，核心就是害怕出丑；事业不行，核心就是恐惧竞争。要勇敢的丢人现眼，才有未来的满堂喝彩。记住，内心强大的人往往都是从尴尬和丢脸开始的，你们记住了吗？妹子，我下班了啊，有缘再见，这送给你做纪念啊。我的妈！不敢打牌，不敢打牌，不敢打牌，不敢打牌！我姐都还在医院住院呢，你们还继续打牌？遇上你们这种男生，倒八辈子血霉了，家也不管，孩子也不顾。我又没结婚，哪来小姨子？你家小姨子吗？我家就我老婆一个啊。那是你家的？我老婆跟人家跑了，我哪里拿的小姨子嘛？哎呦我的妈！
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大哥，懵了吧？脑瓜子是不是有人？大哥，怎么了？你啥意思啊？就给我1块钱啊？你真当我是要饭的呀？1块钱给你，1块钱都不要的。你看，这里最少50块起步。哦，我懂了。哎，等一下，你先回答我一个问题，让我满意，这些钱都给你。行。我们年轻人该做些什么才能让自己强大起来？妹子，乞丐不好意思要饭，饿死了；商家不好意思要账，结果倒闭了；不好意思向喜欢的人表白，结果他跟别人走了。所以不要让尴尬成为你生活中的绊脚石，所有让你感到尴尬的事情都应该立即做。进步最快的方法就是做自己最害怕的事，越害怕出丑就越要出丑，有意识的出丑，出着出着就没有什么了。出丑越多，成长越快。人不出丑一直是狗，人一出丑精神抖擞。一个人能量不足，核心就是害怕出丑；事业不行，核心就是恐惧竞争。要勇敢的丢人现眼，才有未来的满堂喝彩。记住，内心强大的人往往都是从尴尬和丢脸开始的，你们记住了吗？妹子，我下班了啊，要洗脚去了，咱们有缘再见。那这个给你留个纪念。哎呦我的妈！我的洗脚钱！你小心点，你差点碰到我啊！碰到你了，碰到你了，碰到你了，碰到你了！有人。多高？这个没人说。姐姐喝酒，家家不看，小孩小不管。小弟喝点酒又怎么了嘛？怎么了？会死啊！谁叫他来的？哎，你再叫他来试试啊！可以让你来这干嘛？还不是？我要杀你啊！有人。你别笑，大哥，懵了吧？我作为专业演员，脑瓜子是不是？有人。大哥，懵了吧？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有人。你别笑，哎呦我的妈！你别笑，我作为专业演员。怎么你的我买的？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有人。怎么
么你的，我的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有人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懵了吧？有人。有人。你别笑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有人。大哥，懵了吧？脑瓜子是不是嗡嗡的？哎呦我的妈！自己找的，是我找的呀。自己找的，自己找的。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你想咋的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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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呦我的妈！有人。在外面呢。哎呀！哎呦我的妈！哎呀！哎呦我的妈！有人。打牌，不想打牌，圈圈的就是要打牌。遇上你们这种男子，倒八辈子全没了。家家不看，小孩小孩不管。钱给我收走，看有多大。这是你老婆了，我都还没结婚。那肯定是你老婆了。我老婆早就离婚，哪来老婆？哎呦我的妈！有人。你别笑。别转一下。哎呦我的妈！大哥，懵了吧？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
了吗？赶紧进来吧，在这哎呦我的妈！有人。你别笑。你小心点，你差点碰到我了。碰到你了，碰到你了，碰到你了，碰到你了！有人。又怎么着？今天没点事吗？我先看到的，我先捡到的，我先看到的，我先捡到的。要不这样吧，戒指有分，一人一半。这100块钱也没办法分啊。要不我玩个游戏？行，我们每人2巴掌，看谁扛揍，这钱就给谁，可以吧？可以。妈，我先来，给我。来吧。哎呦我的妈！再来。到我啊！该你了。哎呀！有人。哎呀！打不着，打不着！哎呀！来呀来呀来呀，打不着，打不着！哎呀！打我呀，打我呀！来呀来呀来！现在我给你机会了，自己打不着的，那我走了。孩子，怎么那么干啊？不打呀！你知道我这个。哎呦我的妈！有人。哎，不对呀，怎么不对了？我7块钱一斤啊！给了吧，给到1块钱。哎呦我的妈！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打牌，打牌，天哪，就知道打牌，该死吧！他也不过，聚散能这种男人，真的倒了8分血没了。跳一跳。
老婆找不着活。那不是你老婆吗？我还没结婚，我哪来的老婆呀？我也没有老婆啊。石头剪刀布。石头剪刀布。你别笑。石头剪刀布。哎呦我的妈！看看吧，拿个西瓜。好，那我就拿这个吧，试一下。啊！哟呵！哎呦我的妈！刚好时间。哎，不对呀！怎么不对了？我10块钱啊！这么写的吗？1元10斤。